太阳晒的人，都把衣衫放成这样子。对啊，对啊。斜斜的。是啊。走走走。很少人在这里来。因为今天不是今天大家都要上课啊。今天也是一个这样的活动。嗯。give me give me， 你们有没有东西？你们有没有东西？他们才是双胞胎吧？对啊，你们被人家讲不像哎。拿好，你这样不是。这样还喝不到。好急啊！妈妈是。你要这样子，要让他有喝的。哎，你在欺负他吧？不要再跑了，不要再跑了。他很害怕啊。这两只由我来握一份，这两只一直在抢。哎。好。太小，我就忘记一直喝。妍妍来，妍妍把它拿起来。我把它拿起来，它一直很用力。砰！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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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快玩了，都被你们这样搞。很好啊。不会害怕，很可爱啊。妈咪，你是换你了吗？他喝完了，喝完了，他喝完了。这只有点大，有点。那个害怕是，你要看到我这个了。我不想给他吃，是拿讲是哥。他们可以吃红萝卜吗？不要去吃了啊，应该不应该吃的啊。Yeah, I know。怎么每只小的都在吃啊？它明明就咬不动，你看，明明就咬不动。因为它可能没什么地方可，而且。来，要不要喂？来了。这一只跑出来了，最凶了。哦，小羊来了，小羊来了。我也要。天啊！有鸭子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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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。还有一个小，这么小。哎，这在很多偶像剧有用到。对啊。他是用那个特殊的镜头，让你感觉好像在湖中的感觉，这样子。那个小新娘在这边。对啊。Waiting for her. Bride， 哎，不是 bride 啊。Mr. Right。groom。Okay, let's. 讲说 I don't want to get married. Marry is boring, eating is good。哦，都冲过，好可怕！哎呀，睡着了吗？哦。好，这个。对啊，在这边让他保护他们。还好我拿得起。这样子蛮好的，来，请。来，站好。哦，来了。小只的。来，这边有小只啊，左边有小只的啊。好不小鸡只。好。我再让你手回去。他们是从那边抓。对啊，因为小只才穿得过来啊。很会跑嘛，啊！妈妈，你不要看人家，我们都在看那台，太近了。因为它的轮子的关系吧。赶快开走。好笑。你可以掂它，你要不要敲一下？你要不要敲一下？要不要？拜拜 ，See you。他觉得你很 friendly。I miss you。
I miss you already.